从不对别人讲，郁金香的花就像你忧郁的模样，绚丽却把花蕊深深的隐藏。你的伪装只是不想吐露出你的伤，可你为他不小心流下的泪到我心里，怎么能忘？你是最迷人的郁金香，是这世上最美丽的姑娘。她为什么要伤害你这么好的姑娘？为什么从不对别人讲，郁金香的花就像你忧郁的模样，绚丽却把花蕊深深的隐藏。你的伪装只是不想吐露出你的伤，可你为他不小心流下的泪到我心里，怎么能忘？你是最迷人的郁金香，是这世上最美丽的姑娘。我好想用一生守护在你身旁，你受一点伤，再不让你受一点伤。也从不对别人讲，郁金香的花就像你忧郁的模样，绚丽却把花蕊深深的隐藏。你的伪装只是不想吐露出你的
伤，可你为他不小心流下的泪，滴到我心里，怎么能忘？你是最迷人的郁金香，是这世上最美丽的姑娘，她为什么要伤害你这么好的姑娘？为什么辜负你的善良？悠悠的花香是你温柔的芬芳，心里受了伤也从不对别人讲，郁金香的花就像你忧郁的模样，绚丽却把花蕊深深的隐藏，你的伪装只是不想吐露出你的伤，可你为他不小心流下的泪，滴到我心里，怎么能忘？你是最迷人的郁金香，是这世上最美丽的姑娘，我好想用一生守护在你身旁，再不让你受一点伤，再不让你受一点伤。第一组正面示范：一哒哒，二哒哒，三哒哒，四哒哒，五哒哒，六哒哒，七哒哒，八哒哒。对面示范：一哒哒，二哒哒，三哒哒，四哒哒，五哒哒，六哒哒，七哒哒，八哒哒。第一组的动作呢是前奏、间奏和结尾的动作。大家在跳的时候呢，首先注意这个动作啊，第一个哒哒的时候，它要绕一下，向8点送出去，绕一下向2点送出去。后面第5到第8个3拍呢，注意上的时候要慢一点啊，一哒哒，二哒哒，注意啊，不要抢拍这里。好，下面我们学习第2组主歌部分，正面示范：5、6、7、8，一哒哒，二哒哒，三哒哒，四哒哒，五哒哒，六哒哒，七哒哒，八哒哒，九哒哒，十哒哒，11哒哒，12哒哒，13哒哒，14哒哒，15哒哒，16哒哒。背面示范：5、6、7、8，一哒哒，二
哒哒，3哒哒，4哒哒，5哒哒，6哒哒，7哒哒，8哒哒，9哒哒，10哒哒，11哒哒，12哒哒，13哒哒，14哒哒，15哒哒，16哒哒。第3组动作正面示范，5、6、7、8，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哒哒，5哒哒，6哒哒，7哒哒，8哒哒，9哒哒，10哒哒，11哒哒，12哒哒。背面示范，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哒哒，5哒哒，6哒哒，7哒哒，8哒哒，9哒哒，10哒哒，11哒哒，12哒哒。好，这组呢，我们说一下第一个动作啊，有一个抬上来过程中有稍微绕一下手腕，拉到这里啊，拉到这里再绕一下啊，再换手，左手在上面再拉一下。好，拉完了以后要落下来，落下来以后呢，这个动作是从这里啊，两个手贴着这个身体往下，身体啊向后仰一点啊，向后倒一点啊，这样拉。好，然后后面呢有个地方要说一下的，就是我们转过来以后啊，这个7哒哒的时候要留头啊，7哒哒，8哒哒，9哒哒，9哒哒的时候我们就不要走3步了啊，叫走9哒哒啊，站住就行了啊，2步站住，然后我们做这个后面推出去以后呢，做下面一个10哒哒的时候呢，手从右手平的位置起，绕圈。向8点上方送过去，低头，好，换重心，重心换到右胯上，向上看。好，下面我们学习第4组动作，正面示范，5、6、7、8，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哒哒，5哒哒，6哒哒，7哒哒，8哒哒，9哒哒，10哒哒，11哒哒，12哒哒，13哒哒，14哒哒，15哒哒，16哒哒。背面示范，5、6、7、8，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哒哒，5哒哒，6哒哒，7哒哒，8哒哒，9哒哒，10哒哒，11哒哒，12哒哒，13哒哒，14哒哒，15哒哒，16哒哒。好，这组动作开始的时候，手部呢是一个大云手啊，云手完了以后，两个手在前面，手心相对，这样抹开啊，拉开啊，拉开。拉开完了以后呢，是一个360度转身。我们如果穿裙子的话呢，可以把裙子撩起来；如果不穿裙子呢，手就随动就行了啊。把裙子撩过来以后，这个手穿上去，右手穿上去，像一朵花开了一样啊，穿上去。好，下一个动作呢，我们是朝后走，朝后走以后一个盘手、盘腕啊，一个盘腕，这个送出去的时候，8哒哒的时候是向2点送啊，向2点送。送完了以后，这个动作呢，这个手是向3点抹啊，1哒哒站住了，再抹一个2哒哒。好，向后退，退了以后向下蹲，好，向下蹲。这个是向2点，1哒哒啊，是右手先送，左手再送。好，然后一个回头啊，一个回头。下面一个动作呢，这个盖过来的时候呢，这个手在耳垂的部位就行了啊，不用太高
啊，就在耳垂部分盖过来啊，左手就搭在你的左胯这里，搭在这里就行，右手放在耳垂的旁边啊，转过来。啊，第4组动作呢，在舞蹈中跳2遍，第2遍结束的时候多了5个3拍的动作，1哒哒，2哒哒，3哒哒，4哒哒，5哒哒。好，我背面做一下。这个我们转过来以后，这个手不是在耳朵旁边吗？这个左手背到身后去，右手撩过来抛，左手再抛啊，左手再抛，抛完了以后向后退一步啊，左脚先退，右脚跟过来，这2个手在胸前交叉以后，从眼面前垂下来啊，3哒哒，4哒哒，站起来，5哒哒，手落下，好，然后就接前面的第1组动作。好，最后结尾的时候呢，我们把第1组动作做完了以后，就是第1组动作做完以后，左边上去下来，右边上去下来，下来了以后拉上裙子，左脚在前，右脚在后，垫着脚转一圈过来以后，拉着裙子上右脚。好，如果不拉裙子呢，2个手就自然的摆在旁边就可以了。中3郁金香教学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